Hello， 大家好呀，这里是七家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继续为大家带来那年我们第5章的故事。上一章我们说到，阿雄和妍秀终于同意拍摄纪录片一事，不过两人并没有因此产生太多的接触。一名名为努雅的插画师称阿雄的作品是抄袭自己的，让和妍秀合作的张组长叫来了两人。阿雄澄清自己后，赴约参加了对方店铺的开幕派对，然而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对方还邀请了努雅一起参加。回到本章，阿雄因为努雅的事情非常生气，凶了一顿妍秀后离开了派对现场。一旁的志雄也看到了这一幕，他意识到事情不对劲，于是跟着追了出去。其实志雄和阿雄也是不打不相识，两人从小就在一个班里上学，孩子们都很羡慕家里开小吃店的阿雄。阿雄却不知为何称同学们认错了，志雄才是家里开小吃店的。其实志雄家里条件很差，父亲早已离他们远去，只剩一个妈妈辛苦打工抚养他。得知这一切后，阿雄知道自己玩笑开得有点过分，主动邀请他来自己家吃饭。就这么一来二去，两人也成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。就连阿雄父母也把志雄当做了自己的儿子，只是命运似乎给两人开了个巨大的玩笑。亲如兄弟的两人竟然喜欢上了同一个女生。那是平常的一天，志雄偶遇了发箍不小心丢失的妍秀，只是一眼他就喜欢上了这个女生。然而心思细腻的他没多久就发现阿雄似乎也对妍秀有意思，他只好选择了退出。在志雄的心里，他似乎一直认为自己从来不会当上主角。回到现在，妍秀其实对努雅的事情并不知情，被无缘无故凶了一顿的他质问起张组长到底是怎么回事。他明明才把证明阿雄没有抄袭的材料交给他。张组长向他解释道，原来他是想以此来增加店铺的话题度。见妍秀对他很不满意，张组长表示很失望，他觉得妍秀应该和他一样公私分明一点才好。妍秀沉默了一会儿，告诉张组长他之后一定会为阿雄道歉，临走时还不忘反讽一句张组长，他可不想被以为和他是同一类人。两人不欢而散。不久后，志雄追上阿雄，他看出阿雄受到了很大打击。在他印象中，只有关于妍秀的事情才能让一向沉稳的阿雄破防。不仅这次的事情是这样，早在还是高中的时候他就看出来了。阿雄为了妍秀的事情要死要活，每次一闹分手就来找他喝酒。回到现在，他本想对阿雄说些什么，但是最终却没有开口。另一边，妍秀也回到了家，见奶奶和邻居美娜奶奶吵了架，妍秀劝她主动道歉，和对方和好如初。不知怎么回事，本是劝奶奶的话却让她回想起之前和阿雄的事情。她偶尔犯了错后也是和奶奶一样，觉得道歉很丢面子，所以死活对阿雄说不出口。见阿雄真的生气了，她才肯说出对不起，阿雄瞬间就不气了。即使犯错的是妍秀，每次先认输来找妍秀的也会是阿雄。回到现在，妍秀担心不下，给阿雄主动打去电话，见没人接，他只好在第二天准备亲自上门找阿雄解释清楚。然而摄影人员在一旁捣乱，让他再给阿雄打个电话试试。本以为阿雄是因为昨晚睡着了才没接他的电话，在早上又一次没打通后，妍秀也有了脾气，决定等事情解决后再去找阿雄谈谈。时间来到不久前，阿雄向弟弟抱怨着派对的事情，弟弟却觉得并不是一件坏事，和诺亚一起作画，正好可以让外界抄袭的谣言不攻自破。这时他注意到一旁拍摄的志雄，于是又提出阿雄似乎少了点艺术家的气质，这样在大众面前显得不够专业。阿雄则反驳道，自己不喜欢那种刻意营造的感觉。结果不久后，他的身体就出卖了他，来到一个画展上对着镜头装样子。让他没想到的是，一旁志雄的摄像机已经没电了。就在几人打闹的时候，阿雄接到了妍秀的电话，但是却没有接。志雄意识到是妍秀的电话，劝阿雄和妍秀好好说清楚。见阿雄仍要坚持己见，他上前将话挑明，称阿雄并不是生气工作上的事情，他肯定也知道妍秀不可能知情努雅的事，之所以对妍秀这副态度，只不过是在发泄之前积蓄下来的不满。然而这么在意妍秀，说明他对妍秀还有感觉。阿雄被说中心事，恼羞成怒，让志雄不要多管闲事。此时的妍秀被闺蜜叫到了店里帮忙，本来不太愿意的她，
看到是自己最爱吃的生拌章鱼后，终于同意下来。在做饭的时候，闺蜜一直在镜头面前表现自己，大讲之前和自己合作经营居酒屋的劈腿男友。妍秀见闺蜜聊到了她和阿雄的身上，赶紧上前阻止了她。另一边，和阿雄不欢而散的志雄却因为工作的事情找上了女明星 NJ。 其实他4年前和 NJ 就合作过，本以为 NJ 忘了，没想到 NJ 现在还记得他。 NJ 问起志雄最近在拍什么，志雄并没有明说，只是表示在拍一个纪录片。妍秀和闺蜜好不容易忙完后，结果得知预约吃饭的客人突然取消了订单，闺蜜气得不行，妍秀则安慰她可以把已经做好的生拌章鱼推荐给其他客人吃。然而闺蜜的店里从早到晚几乎都没有人光顾，于是闺蜜在妍秀身上打起主意，让她拉点朋友来店里吃饭。然而妍秀也没什么朋友，这时一旁帮忙拍摄的彩兰突然表示自己有个主意。结果不久后，志雄接到了她的电话，然而还没等志雄过来，阿雄和弟弟倒是来到了店里，气氛瞬间尴尬起来。原来两人是被志雄摆了一道，弟弟倒是没有不自在，在镜头面前侃侃而谈。其实他并不是阿雄真正的弟弟，只是身为经纪人的他习惯了叫阿雄大哥。等他去卫生间的时候，镜头来到了阿雄这里。因为上次的事情，妍秀觉得是时候道歉了，没想到阿雄比他更早一步道歉，还提出会和努雅插画师继续合作，这让妍秀惊呆了。阿雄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继续说道，原来张组长也联系过他了。妍秀听此，让阿雄向张组长索取道歉，只是阿雄的态度非常冷淡，让妍秀不要操心，他自己会处理这件事。这让妍秀感觉眼前的人非常陌生，不知为何，明明阿雄的做法成熟了很多，他的心里却根本高兴不起来。此时的志雄仍然在公司工作，分叔突然出现，问起这次纪录片拍得怎么样。见志雄似乎不愿意透露，他表示想去探个班。志雄不知为何却突然抵触起来，他觉得拍这个纪录片非常无聊。分叔则告诉他，等他再拍时间长一点，才会明白里面的趣味。志雄只好继续埋头苦干。回到阿雄这边，闺蜜和弟弟来餐桌上没话找话，结果没说几句就说错了话，两人只好再次离开。妍秀注意到阿雄情绪似乎不太对劲，但是不知道到底怎么回事。这时彩兰问起问题，时隔10年再次出现在摄像机面前是什么心情？让妍秀没想到的是，阿雄的回答非常客气，并没有像之前那样幼稚，他也只好回答自己的心情和阿雄差不多。很快来到第2天，妍秀从同事那里得到了阿雄发来的合作方案，注意到阿雄准备为作品花100个小时，而时间只有5天。妍秀意识到阿雄是真的同意下来合作了，于是开始着手起开幕式的工作，而阿雄也开始自己的作画工作，这一切也被摄像机记录了下来。就这样，阿雄昼夜不分地画着画，一直工作到60多个小时，才稍微休息一下。等他一觉醒来，又开始画画。时间很快来到开幕式前一天，大晚上的妍秀仍然在工作，看起来这几天的工作强度很高，他整个人都有点呆掉了。组员在临走时不经意提到了阿雄，感叹到短短5天要工作100个小时，艺术家的工作真的不容易。这句无心的话让妍秀在意起来，他给弟弟打去电话，仍然没人接，他只好再给志雄打去电话询问阿雄的情况。得知对方身体撑得住后，他这才挂断电话，收拾行李离开了办公室。其实阿雄经过几天高强度的作画，手都有点颤抖了，妍秀还是非常担心，想亲自给他打去电话问清楚，但是犹豫了很久，他还是拉不下这个面子，说了不管，倒在床上后，结果没多久，他还是忍不住来到了阿雄的楼下。就这么纠结着，他终于敲响了阿雄家的门，但是并没有人给他开门。以为出事的他正准备给阿雄打电话，颓废的阿雄终于肯出来了。妍秀支支吾吾地表示，他是来确保他的身体状况，毕竟明天开幕式还需要他来工作，还谎称是公司派他来的。然而手中的红枣茶却出卖了他。阿雄则告诉他自己已经画满了95个小时。见阿雄接过红枣茶，妍秀就准备离开，没想到下一秒却被阿雄拉住。他问到妍秀要不要在这里过夜。本章完。结尾处也是揭露了阿雄和张组长的具体谈话内容。原来张组长在找他谈话时确实给他进行了道歉，不过他也看出其实阿雄生气的原因并不是努雅，而是妍秀。阿雄准备问他一个问题，但是最终没说出口。
张组长作为人精，看出阿雄想问的问题，他告诉阿雄自己的确喜欢妍秀，不过是出于工作伙伴的角度，至于真正需要阿雄注意的则另有其人。而志雄则在公司将阿雄找上妍秀质问的画面删除了，总觉得这趋势有点开虐的节奏。具体还会发生什么呢？我们下章再揭晓吧。七家的解说就到这里啦，关注七家不迷路，七家每天都会为大家带来最新的韩剧解说，动动小手给七家点个赞再走吧。我们下集再见喽，拜拜。